前先确定自己的麦克风是否已经关闭，谢谢。摩诃般若波罗蜜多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亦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盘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悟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帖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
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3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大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景图，天下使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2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
夺落夺金莲去草生。须得西来白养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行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拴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悲助，赦罪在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红布揭谛圣八塔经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救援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练弘将法显神通，车起造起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圆圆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悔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十叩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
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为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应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帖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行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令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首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
有个功德回向啊，其有回向。回向文，弟子，请报自己姓名。弟子弟子赵朝江礼，美纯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许南征大德，回向于许南征大德，恳叩祈求弥勒祖师，恳叩祈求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愿许南征大德，愿许南征大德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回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便见慈尊容，莲开便见慈尊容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再随菩萨下眼福，再随菩萨下言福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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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感谢美纯讲师，感谢各位讲师江老师慈悲，晚安。好，感谢美纯讲师，感谢各位贤贤。感谢美纯。感谢江老师慈悲，感谢江讲师慈悲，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典藏师慈悲，各位领任、各位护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团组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晚安，晚安。好，各位前贤晚安，拜拜。晚安，晚安。